红丸子、白丸子、南煎丸子、四喜丸子、金针鱼、香酥鸭。停，这香酥鸭，这我给你上哪弄去？我不管，你弄不来我去马里做。窗外的麻雀在电线杆上落水。黄文，哎，别碰，那个菜简单。什么菜？香酥鸭。不简单。哎。哎我们累点就累点，总比坐了强啊。嗯，好吧，别慌。我坐在山谷中，哪有什么不同？不都一样朦胧，朦胧中有你，有你跟我就已经足够，你就在我的世界升起了彩虹。简单爱已经错爱，世界也变得大了起来，所有话都会来，所有的路也为了你安排，我们是如此的不同，看遍前世就已经深爱过。想动不了了，我靠，在路上相逢。啊，还是动不了。吃饭了？我问你们吃饭。别管他。等一下。到位。这个香酥鸭味道怎么样？嘎嘎好吃啊。刚说吃。